各位乡亲、高早，欢迎收看今仔日10月17，公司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柯兴竹。先开始来关心年沙风台，正强做中度的风台，是往西南西行，因为暴风圈已经离开咱台湾的近海，所以气象局伫早暗嘛已经解除海上风台警报。不过因为东北季风继续增强，所以今仔日伫桃园以北、宜兰同款有局部大雨，也是大水雨，无必要较莫挖进山区。 伫咧昨暗转做中度风台的泥沙，正慢慢伫咧离开台湾。气象局也伫昨暗8点半解除海上风台警报。不过，伊的外围环流会继续影响，佮加上东北季风的强版效应，今仔日、明仔载2天，桃园以北加东北部地区也是会落局部大雨或者是雨雨。 气象局在今天晚上的8点30分解除了第20号台风尼莎的海上台风警报。那尼莎台风虽然解除了它的警报，但是它的风雨影响还是在的啊。不过雨势上来讲，会比较集中在我们的桃园以北跟宜兰这些地方。 自15透早饭点到今仔早起5点20，各县市累积上大雨量分别是台北市士林区的阳明山擎天宫，累积雨量已经超过1000毫米；另外是宜兰县大同乡有3个测3的雨量，拢伫咧前5名内。气象局讲，天气将到8时20，东北季风减弱了，才会恢复稳定，各地将会转做多云到好天的天气。对合欢山上雪楼看出去，规片雾茫茫。 这2天受到泥沙风台的影响，风雨拢正大，伫山顶要测到10日级的强阵风。呼吁上山的游客应注意自身的安全，防范强阵风及雨量造成的树倒、落石及土石流的灾害。正一个整修的合欢山武岭亭的工地，因为风台外围环流大来风正透，扫甲东倒西歪，公路总局甲上雪楼呼吁游客。 最近先莫去山区，若要去山顶，就要注意天气甲道路的资讯。记者综合报道。那新北市的实址，雨落真粗，露出灾情。北竹社区后壁山水房山，路过妹仔冲入去人家厝。新北市长侯友宜昨暗有专工去现场了解状况，嘛只是讲甲住户安排去附近的旅馆住，加强有100多人防撤离，家在拢平安。大雨落未停。 新北市实址区16下到3点外，突然间发生土石崩乱意外，地点伫实址区北竹街3巷甲6巷附近的山坡地。附近派出所的警察到位了，甲消防人员先确定大火安全，并且通知大火赶紧撤离。 我们消防局总共疏散伯爵街3巷、6巷、8、5巷，总共约150户、150位的住户啊。那他们分别疏散至汐止区的复兴饭店以及他们各自的亲友家。那目前人员都均安。警消伫现场有封锁线，避免灾情扩大。有大火用带铁档和石头焊甲派去，土石规拢灌到厝内，车的挡风玻璃也被撞破。 到16暗9点，北竹街3巷撤离25户65人，16巷也撤离4户15人，空灵街815巷撤离24户50多人，其他大户无立即危险，暂时无撤离。因为上面有高压电，所以高压电如何快速的给它补强，不要造成我们住户的伤害。当然，一劳永逸是高压电如何做好整个搬迁，因为这个住户太密集了。 尤其是在坡地旁边，其实都有安全的一些问题存在。新北市长侯友宜暗时6点外赶到现场了解情形，只是启动安置计划，也关心山坡顶有高压电塔，若土石一离邦真危险，要赶紧补强。游览车的车门开的浸入咧水内面，新北市实址区大雨落未停，真侪所在做大水，其中南阳街、吉林街甲福德三路的铁路路口，水淹到半个车身这么悬。 规条车路拢变做溪，受到风台外围环流影响，北台湾真侪所在超大雨落规暗，4街拢淹水。虽然风台无来，不过威力也是真大。记者综合报道。那宜兰的雨嘛真粗，大东乡发生水崩山，造成台七线真侪所在崩起，双向袂通。公路总局当在抢通，半暝啊时嘛有开出便道，开放人甲车撤离。昨昏半暝半就要挖100架车，加强297个民众撤离。这是位于宜兰县大同乡台七甲线道路大崩塌。哎呦，那个树还有一颗大石头。 很像有车子，还有怪手掩埋。
台七架线83公里到85公里的所在，昨下晡4点外崩山。伫对岸台东乡的落水部落有村民用手机翕到这惊人的画面。公路总局是表示，崩山的时无人伤亡，不过这个路段即马未通，爱先管制，会赶紧抢通。伫半暝的时，已经先开出一条便道，按算今日中昼进前就当恢复通车。二刷风台加上东北季风产生强半效应，影响北台湾。伫落大水后露出灾情，台北市一寡所在冒淹水积水，若树啊冒倒去，崩坑口风塌掉咧，即马已经拍通啊，加在拢无人伤亡。台北市政府是表示，虽望今仔日照常上班上课，也毋过山区的学校会当家己决定今仔日敢要停课。台北市树林区通河街宝华外口的停车场，昨暗向强淹水，有种民众无法度出。有一位25岁查甫人，因为水已经淹到腰遮尔悬，掉伫咧宝华外口的篮球场，伊摸伫咧篮球架顶头等人救。命救援人员用救生裤甲锁啊，甲伊救出来。伫咧停车场也救出另外2位民众。另外，伫8零桥卡停车场，水淹超过1米啊，几60台车袂过出来。我们刚才原本车在那边，已经淹到，刚刚已经是淹到这边了。台北市树林区伫17月11点2日有树仔倒来，一丛20公尺悬、直径50公分的树仔倒伫咧地上路一段285号头前，和双向的车道拢无法度行。好在在现场无人受伤，也无车受损，警方也赶到现场围封锁线。另外，伫台北市大湖区公路崩坑口，昨下昼4点多发生拖石树仔崩来。造成双向车道拢无法度行，影响面积差不多200平方公尺。好在在无人车条条的，台北市长郭文哲昨罗南普选暗时8点半赶到现场，要求台北市新工处透明赶工，已经伫今仔早起6点40抢通开放通行，车会让过。那边坡按算3个月内修复。平常要训练好，要准备好哦。一旦作战的时候，要相信自己的作战部队。我认为有8年。当中建立起来防灾体系相当顽固，特别是对付台风跟强降雨，因为这是比较常见的灾害，我们都有一套完整的 SOP。阳金公路因为这几天落大雨，山边的土石一直被大雨冲入，规个老高公车站车双向拢无法度行。台北市新工处伫16透早原本已经将第一遍崩落土石清了，不过雨一直拢无停，佫发生第2遍。本来已经像这样清好了，准备洗马路了。那8点半的时候，第2次又整个冲下来，造成我们来不及跑。估计台北市今仔日雨会继续落，所以伫草山顶的阳明山生态园区，还有阳明山国家公园拢关起来，请民众暂时莫去伫山顶。记者综合报道。那花莲台北线的中环公路117.4公里的所在，嘛因为落大水雨崩去，路已经先封起来呀。花莲的南区进前因为918大地震损断甲真严重、真热力，这几天雨搁落甲遮凶，当地民众嘛真烦恼。来到台北线的泰鲁阁口，尽管山区雨势真大，也实在看到真侪游览车载游客来沙卡洞步道佚佗。崩坑内底游览车至少10几台，附近民众拢替因感觉烦恼。山区中横已经坍方了，可是里面还是很多游客。天响以上就很危险。落石有几率会掉下来，然后水的部分、流水部分可能会很大这样子。受到尼沙风台环流甲东北季风强盘影响，15暗时开始出现大水雨，造成原本修路的关元段台北117.4公里的所在，搁再崩落，礼拜确定封起来，无开放通行。现场是持续落实哈，那所以我们的人员在两端哈，大概这200公尺的范围哈，目前是阻断的一个状态。另外，花莲中南区也出现一寡灾情，红林镇、红义里水源路拢已经淹起来，桥里镇、观音里田拢泡伫水内底，万盛里、金星桥一度水淹到桥边。另外，上坡里的山水一直冲来，是继续威胁918地震受灾户的厝。多年来的一个淤积哈，这一次尼沙台风过境之后，这个水面就整个垫高，所以有溢流到这个桥面的一个状况。水塔从隔壁楼顶掉下来，就打到这个屋顶。塌下来，整个都塌了，2间都塌掉了。有雨敢若用拼的，公路总局已经发布台北线天祥到金马崩坑、台九线松花公路无排除实施有经性封闭，民众回避后，请唔通搁再入山，以免发生危险。记者综合报道。
来关心天气，年线风台离咱台湾愈来愈远，也毋过风台嘅外围水汽，加上今仔日嘅东北季风增强，伫北部甲东半部今仔日同款会上大雨，嘛还有9级至12级嘅强阵风，而且有长影嘅发生。咱同齐来看分图。受东北季风的影响，今仔日早起，这方面的北部、东半部同款咧上大雨，湘北、基隆有发布大水雨特报。另外，宜兰、屏东、台东是发布大雨特报。目前24点钟内累积雨量上侪所在是阳明山的擎天宫，已经超过500毫米。新北也有基隆、宜兰、桃园真侪所在，嘛拢有发布水防山警示。要提醒乡亲伫今仔日敢无walk进山区也是海边啊。温度的方面，受冷空气的影响，各地温度拢下降，低温大约是19度至23度。北台湾的高温有25度，其他的所在高温是28度至31度。明仔载后日温度阁会下降，北台湾降温会较明显，高温敢若剩20度至22度。要提醒乡亲一定爱穿好少。啊，若拜四过后，东北季风会减弱，各地温度才会回升，雨水嘛会减少。再来，咱来关心澳洲。澳洲的东南部嘛在落大水雨，过去一礼拜落超过规个月雨量，水位是达到12公尺悬，真侪厝拢淹去啊！目前已经知影有造成2个人死亡，澳洲的总理嘛有赶紧去灾区巡视。伫咧维多利亚省北部的城镇爱丘凯一条路做大水，袂出敢若一条溪共款，水还阁正错流。当地民众蹲沙包挡水，当局讲可能有超过1000栋厝会互水淹。自拜六开始就一直发警戒，要求民众赶紧撤离，因为若发生意外，才叫人救助伤化。新南威尔斯省南部加塔斯马尼亚岛北部灾情严重。It's like something you watch in a movie. It's not real, but it is. Of course, we had the floods here in '93, but nothing compared to the beach. I was able to get out of my driveway in '93 with no open. 伫咧过去一礼拜，澳洲东南部这边就落超过几个月的雨量，其中维多利亚省上严重。媒体报道，谢伯顿市共计有1万户的厝会互水淹，古尔本河的水位已经到11.8公尺。当局估计到17可能上升到12.2公尺，超过1974年的纪录，可能有7000户厝会互水淹。伫莫诺普纳一间变电所，因为大水滚起来，6000户停电。总理艾巴尼斯昨日视察时阵讲，这是毁灭性的灾情。By the end of today, over 100 ADF personnel will be on the ground here in Victoria, providing support with evacuations, providing support with sandbagging, providing whatever support is required. 最近澳洲受到极端气候影响，环性型现象带来历史性的大雨，造成溪水的水位涨起来，4月淹水，几落千人无厝通转去。公司新闻黄文玲报道。世界乡亲来看今仔日报纸的重点，咱先来看《自由时报》。2050净零转型，12项关键的战略，其中内底有一项是推动交通运输电动化。环保署伫明年会继续补助旧机车换电动机车，换4支以前加油的奥多摆会当补助2000块，而且佫有300块的回收奖励金。啊，若换电动机车佫有减碳的认证，会当佫减1000块，所以计共上侪有3300的补助。来看联合报，镜电视风波不断，有风声讲3个董事一个监察人集体请辞，董事会是强要放弃。镜电视伫昨昏表示会赶紧补新的人选 ，NCC 表示也未收到边境的文件，若有收到会照规定来处理。来看中国时报，美国通货膨胀压未落来，超过预期，电准会有可能会继续升利息。加上中共20大在举办，两岸关系嘛引起外界关心。台北股市按算拢会受这影响。专家是认为讲，咱政府应该召开下部门的会议，来进行金融系统的压力测试，来先思考讲，准讲外资拢天离，咱要安怎应用？关心疫情，咱国内昨昏是新增加41000多的本土病例。目前其他国家搁有发现新的变种病毒株。有医生即马是表示，未来观察的重点应该是在变种病毒敢有抗药性。台湾边境0+7检疫10月13上路，国内疫情稍无顿伏。
增加41481例本土个案，新北市7887例上济，甲顶礼拜日比降6.7%，增加65例死亡，187例中重症个案。只有本身有异位性皮肤炎的13岁少女，9月23确诊，规身躯出现无小的异位性皮肤疹，礼拜一阵发烧，10月初5急诊就医。那检查有发炎指数升高、凝血功能异常，诊断面积在10月6号住院，给予类固醇等药物治疗后，病况好转。13岁青少女得到MIS-C，指挥中心认定着事重症，好佳在13已经出院。面对Omicron亚型变异株哪济，其他国家也开始流行。台大医师李建章指出，台湾现阶段由于BA.5较济，要注意的是抗药性变异株敢会出现。抗病毒药用的久、用的广之后呢，那如果说突然有个随机的病毒变异到一株，这一株是对药有抵抗性的，它就会流传出来，变成一个主要的一个抗药菌的一个菌株这样。李建章指出，台湾目前使用的口服抗病毒药物无出现抗药性，不过若使用普遍出现抗药性，只是时间的问题，需要继续观察监控无同的新病毒伫台湾确诊案例的变化的比例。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要紧，甲乡亲咱同齐来关心目前全世界新型冠状病毒肺炎的病例。伫全世界，即马总病例数计共是超过6亿2千万例，死亡人数有655万人。咱来看上新的统计。咱台湾昨昏是新增加41541例，目前咱台湾即阵总病例数计共超过700万例。日本是超过2100万例，韩国超过2500万例。目前全世界的病例数上济国家前3名是美国、印度甲法国。美国超过9800万例，印度有4400万例，法国有3600万例，英国是2300万例。中国的共产党第20届全国代表大会昨昏伫北京举办。中共总书记习近平有发表政治报告，伊强调中国维护国家的主权甲领土的完整，反对台独甲外部势力干涉台湾的代志。伊嘛讲会争取和平统一，袂放弃用武力拍台湾。中共党代表甲特别邀请代表2340人全体站起来，随着迎宾进行曲拍谱欢迎总书记习近平甲20代主席团常委进入20代开幕式。中国共产党第20次全国代表大会现在开幕。习近平代表第19届中央委员会进行报告，回顾过去50年的两岸关系发展。习近平强调，中共提出解决台湾问题的总体方案，促进两岸交流，坚决反对台独甲外部势力涉台的严重假事，坚决反对台独分裂行径，坚决反对外部势力干涉，牢牢把握两岸关系主导权和主动权。报告后段，习近平阁提出祖国统一大业，伊讲解决台湾问题是中国人家己的代志，要由中国人来决定。中共绝对不答应放弃使用武力。我们坚持以最大诚意、尽最大努力，争取和平统一的前景。但绝不承诺放弃使用武力，保留采取一切必要措施的选项。习近平讲，保留采取一切必要措施，是针对外部势力干涉，甲真少数台独分裂分子甲活动，绝对毋是针对多数台湾同胞。虽然习近平口头无讲起一个中国原则甲九二共识，完整版报告是有的。20代有假利益，避无了后，加登港召开第20届一中全会，佮选出新的总书记。一般预料，习近平将会续任，展开伊第3个5年任期。记者综合报道。那针对习近平对台湾议题发言，咱总统蔡英文是回应讲，台湾主流的民意是坚信拒绝一国两制。咱行政院长苏贞昌嘛表示，台湾的前途要由台湾人家己决定。中共20大开幕，习近平对台湾发出绝对袂承诺放弃使用武力。总统府表示，国安团队密切掌握相关的情势。
总统蔡英文在国庆演说已经表达清楚立场，就是继续徛稳死的坚持，坚定固执一国两制。小建绝对不是两岸选项，这是台湾人民的共识。也搁再讲，愿意甲北京当局找到维持台海稳定的方法。习近平应该注意到自己北京四通桥上的狼烟跟抗议的布条，而不是老是想着要武力对付台湾。台湾是由台湾人自己当家做主，前途是台湾人自己决定。苏市长强调，台湾是主权独立的国家，而这摆甲19代习近平4摆讲到9二共识来比较。20代口头报告虽然无讲到，也毋过报告专门也是明确写出坚持一个中国原则加9二共识，更加增加促进两岸同胞心灵融合的内容。你可以看到，就是说，既有对台动武，又有这种语调上缓和。也出现了，未来就要看这个中共对台的实际作为。学者认为，报告中台湾的部分维持一贯的基本的论调，不过特别注意的是，主调是反独加反外部势力。中华亚太经营交流协会秘书长王志成解释，虽然无明确来点名，也不过外部势力真明显就是警告美国莫干涉，台海局势加美中关系紧密连结。记者综合报道。土耳其北部发生重大矿灾，已经知影造成41个人死亡。这场意外成为炭坑内底的沼气爆炸，造成炭坑规个崩起。这嘛是土耳其8年来上界严重的工安事故。救援人员甲救出来炭坑送去救护车，要去病院治疗。在土耳其北部接近乌海城镇的国营炭坑阿马斯拉炭坑，当地14个暗头发生疑似甲原爆炸，造成坑道崩落来。当时伫炭坑内底工作的80名炭工受困。经过透明的抢救，已经救出58人，也毋过在着往炭坑较深的所在搜救，累计死亡的人数是增加到41个人。 24 aşağı yukarı gündüz var. 24 saatten beri buradayız. En son görevimizi arkadaşlar en son görevimizi yaptık yani. En son 13 kişi 14 kişi kalmıştı. Onlar da gece 2'de tekrar indik biz ocağa. Artık onları da şu an hepsini aldık. 这是土耳其过去8年来上严重的公安事故。在爆炸发生将近24点钟了后，搜救人员嘛找到最后一名失踪的罹难者遗体。真侪罹难者的家属就伫病院的太平间外口等待烧人遗体。当地15有家属替牺牲的炭工办丧礼，土耳其总统埃尔多安赶去现场参加，表示已经要求司法单位展开调查，追究责任。 Elbette bu patlamanın nasıl yaşandığı, varsa sorumlularının kimler olduğu yürütülecek idari ve adli soruşturmayla ortaya çıkacaktır. Bu soruşturmalara çok yönlü olarak zaten başlanmıştır. 暂时有3名检察官开始调查这个意外，21名送病院治疗的炭工已经有1个人出院。事发了后，土耳其的一名议员嘛伫社群网站公开一份2019年的报告，表示当时的报告就已经提出这个炭坑的煤气含量真高，若是增加炭场向向释放煤气的风险，都有可能造成爆炸。若是意外的详细原因，该等待调查。国视新闻台是同朋友。 那伊朗首都德黑兰一间关于政治犯的家家是传出爆炸、导火烧，甲发生枪战。伊朗的官方媒体是曝光，目前局面已经控制，结共是造成4个犯人死亡，61个人受伤。 在着家家内底一直传出的警报声，阁会当听到连续枪声为家家内底传出来。伊朗首都德黑兰这间关押政治犯的埃文家家，则阁传出爆炸、火灾甲枪战。 综合外国媒体报道，真侪社群媒体面顶已经开始有大量住伫家家周围的居民，带出真侪角度的社会画面。影片内底阁会当一直听到枪声，佮影片显示疑似物体为外口发射入去家家，了后就听到爆炸声。伊朗的官方媒体伊朗通讯社引用官员的话讲，家家内底藏犯人衫裤的仓库，互犯罪人放火。这个活动嘛引起顶部警察入去家家发射催泪假术控制场面。 各其他当地媒体报道，伊朗的特种部队甲救护车嘛到家家的周围等待。即马暴动甲大火是已经受到控制。过去几礼拜，伊朗国内因为查某人阿米尼偷囡仔的案件一直出现示威的活动，真侪抗议民众互逮捕，外界质疑数百名互逮捕的抗议者已经互送去埃文家家。
英国伊朗的官方媒体所表示，甲大火甲最近几礼拜示威活动无关系，是关爱金融甲刑事的受刑人引起的。政治犯无看涉到犯案。公司新闻台是同朋友。今仔日国际上还有啥物大代志？甲乡亲咱同齐来看世界。俄乌战争暂未收煞，俄罗斯一遭军事训练场轰攻击，造成11个人死亡。另外，白俄罗斯是宣布有9000个俄军部署伫白俄罗斯，来对抗乌克兰甲西方的国家。来关心法国炼油厂的员工为着争取调关薪水，已经罢工几个礼拜，更有愈来愈侪民众加入抗议，因是不满物价起钱变薄。连今年诺贝尔文学奖得奖人安妮艾诺冇参加。来看英国的首相特拉斯，顶个月才宣布讲要提出减税措施，不过有引起批评。即马新的财政部长上任，表示进前是犯下错误，所以可能是会加税，唔是减税。即马互这做无偌久的特拉斯首相的大位出现危机。来关心选战，郭文哲讲，伊看过民调，伊认为讲台北市的选战，但是中即届选袂调，爱大家甲票转互黄珊珊，这是引起外界的质疑。郭文哲是伫政治操作，但是中嘛批评讲，郭文哲即款讲法是要互人选袂调，有违法的记录。黄珊珊是讲，郭文哲只是甲目前的状况讲出来尔。若蒋万安是无回应，伊敢若讲选举的重点是爱看政策。甲侪气科医师徛共台，16但市中出席世界联名医学会的活动。讲到15，台湾民众党主席郭文哲表示，看过民调，认为但市中袂当选，爱大家甲票转互黄珊珊。但是中认为这款讲法无好。我们现在都没有在想这个弃保理，不过第一个要提醒，用这样的讲法就有一点点有意图使人不当选的味道了哈。那我们这边还是着重在政策。同时间，报道一黄珊珊到香港市场拜票，进前黄珊珊捌讲，哪里规工在发气泡真巧角，现主席大力听家己的郭文哲说也相像，一边讲郭文哲只是甲现主席的状况讲出来。我想市长讲的是说他的现状吧，我觉得选民是人。不会因为有人这样说了之后，他就改变选贤与能，所以大家还是要去看说谁是最适合的人选。国民党周万安也到咸和市场拜票，针对起跑议题，周万安回应真保守，跟他表示会继续杀政策。柯文哲市长有没有操作弃保，这见仁见智。我想社会各界自有看法，但就如同社会的共识，喜欢谈论弃保的人就是在操作弃保。周万安对起保议题讲了保守，不过针对媒体问到高端疫苗 EUA 审查无录影的问题，也是大力攻击陈时中，批评陈时中无国际观，也批评民进党护航高端疫苗。记者郭伟、谢桂林台北报道。年底9合1的选举，春过外过，高雄市长陈其迈要拼连任。伫后晚会，伊发出要冲破100万票，要拼过台北。也毋过，伊的对手瓜子阮是口说讲，这2档高雄的人口减4万多人，伊先拼过台中市的人口较实在。伫支持者的包围影响舞台，高雄市长陈其迈16一道为市议员参选前徛台9合1大选，剩1个月过。根据两间媒体10月公布的民调，伊的支持度拢领先国民党市长参选人瓜子阮至少20%。伊的罢工罢业后晚会，拜六暗就发出要冲破100万票，伊希望高雄会当超过台北。超越台北论述，先让我们先超越台中的人数吧，好不好？话不要讲那么多。我们现在2年，年轻人离开了4万多人，先把我们的人口量赢过台中，先不要想双北。无受民调落后影响，瓜子阮早起伫赵少康甲议长顶人的陪同到市场所加拜票甲支持者互动。瓜子阮认为陈其迈从选情拍冷，煞想要冲100万票，逻辑未通。陈其迈是市政选举行程2边走，表示会继续推动市政选举结果交予选民决定。谦虚的来倾听民意，然后把民众切身关切的问题把它解决就对了。我想谦虚的。一步一步的、实实在在的做事情，这个是市民的期待。
其实高雄市长历届选举，目前相关票数记录是陈桥伫2014年摕到99万外票，其次是韩国瑜2018年摕到89万外票，迄当时投票率拢偏悬。也毋过今年高雄选情偏冷，可能连带有价投票率，想要摕到更较侪票数，参选人伫最后冲刺阶段爱更较拍拼。记者综合报道。寒天啊，南路鹰会飞来咱台湾过冬，顶一日佫出现18000外只遮尔济数量。也毋过因为休困第2日，屏东的湾州溪有一部车伫溪床伫驾车，引擎声是砰砰叫，嘛影响遮鸟仔拢毋敢挖进溪边去啉水，影响严重破坏当地生态。保习总队接到报案了后，有针对业者开出罚单，警管处嘛表示会加强巡逻。几若台日铺载着游客直接开伫满洲溪溪床，隐隐的噪音回响伫溪谷内底。屏东满洲溪是国庆教会面狂音每当10月过境台湾的车地之一。14只拄啊传出有18000几只超大量的过境高峰，即马日铺伫遮乌白晒，互因惊甲无法度休困。回应狂音它会到那个溪边来喝水，补充体力。那你在溪边狂音飙的话，回应狂音就不敢下来。那就会影响他的那个归入体力，会等于是没办法再好好在那边休息。教会指出，满洲环境车地是敏感的生态区，日铺伫溪床乌白晒，毋但影响鸟类，溪内底鱼仔、虾仔嘛死了，对生态造成破坏。真侪鸟友嘛呼吁警管处等单位严格查缉。保习总队接到通报，到现场随掠到3台车。本案经查访，违规民众计3车3人。一、违反国家公园法第13条1项7款，予以取缔告发。9月、10月分别各取缔到1件，总共8辆的一个违规车辆。那这些违规者，依国家公园法第一次裁处1500元，第二次裁处3000元罚款。保习总队甲警管处表示，会伫附近区域加强巡逻处地。民众若发现违规行为，会使通报保习总队等单位去查缉。嘛呼吁游客唔通参加这种会破坏溪流生态的违规旅游行程。记者陈焕武、陈显坤屏东报道。那苗栗县政府去年伫岛南有起2座全国头一摆设的野生动物友善下河的通道，伫完工了后597天，这时有头一摆去翕到有石虎按这个通道行过，这嘛，互官方也个民间团体拢真欢喜。2只石虎一前一后散步经过黑色的通道，可爱的模样全部拢用自动相机的感测翕落来。苗栗县政府去年伫咧岛南镇老庄溪建立2座全国首创的野生动物友善跨河通道，互石虎毋免搁再经过大山线甲苗140关岛的罗刹热区，会使直接跨过溪流。这是通道完工了后第597天，头一届观测到有石虎穿越。我们也发现到有一对15的母子从这边来。利用这个通道来通过，那我想这个也是值得我们后面来做一个发挥的这个效果。那我想我们后续还会再继续来做一个这个监测。农业处表示，过去曾经感测到白鼻心、猫啊等等的动物利用通道跨过溪流。今年3月是发现石虎开始爬起伫通道顶悬穿越，最近是观测到有石虎开始运用通道来渡溪，甚至也有石虎夹着鸟鼠经过的画面。动保团体认为，这确定动物的通道可行性，未来会使伫咧道路或者是溪流广为应用。是确定了，就是这种动物通道对于动物来说是可利用的，所以呢，后续其实当然就会希望县府或是相关单位可以在本来有造成阻隔的，不管是道路或者是溪流，应该是可以应用的。这些堤防的施作它让整个动物呢下去之后会很不容易上来。主管水利的水利处方面也应该一并的在整个生态保护、事物保护方面呢，也付出心力。保育人士肯定农业处的努力，但是苗栗县有真侪石虎车地，希望县府各局处会使有更较宏观的保育计策，包括道路拓宽、水泥的保环等等的建设，拢应该重新检讨，才会当共同守护石虎的生态。记者苗栗报道。来看农委会和成功大学合作，因伫2档前有找到一张要80公尺悬的新木，嘛邀请澳洲的摄影家来台湾，替这张新木翕相做记录。
这张看起来一般的台湾山啊，可能要抬头看上天顶，才会当看出伊有偌悬。林业试验所甲生态研究团队利用光达技术，伫2020年8月发现这张弄着月娘的桃山神木，有79.1公尺，会当生做这么悬，是因为伊伫雪霸国家公园的深山林内，土壤加肥的古木落园当中。长那么高真的是不容易，因为就是台湾很多地震跟台风。桃山神木它厉害的地方是这个山谷它非常的平坦，土层也很厚，然后也很避风，然后算是一个巨木乐园就对了。林试所特别邀请澳洲树冠层摄影师史蒂夫·皮尔斯来台湾，替桃山神木翕等身照。皮尔斯讲，爬1500公尺，下测1300公尺才到现场，而且顶有4天的作业时间，真正是史上上挑战的任务。但伊讲，真荣幸参与计划，替这么水的古木留下记录。The Taiwanese trees are very unique because of the diversity and I guess the beauty of the surrounding environment, and Taiwan has the most beautiful forests I have ever seen. 皮尔斯表示，要翕古木的等身照，要为顶悬往下骹扭60公尺的索啊，而且要克服树顶较高、树骹较暗的光线落差。当然嘛，要克服环境甲天候的因素，真正是真困难。但伊认为这个任务成功。桃山神木是目前国内发现第2悬的树啊，上悬的树啊82公尺，但树顶有20公尺是枯枝，而且环境危险，所以团队这届选第2悬的树啊来翕。记者林桂俊林台北报道。地方放送头镜头来台南新市的摩道真有名，也毋过即阵疫情也未完全转好，所以咱外销日本的量嘛变较少。加上今年受气候因素影响，夜景的时间嘛有较晚。也毋过举办超过10档的摩道节，也是会照常举办。疫情继续拖烧，连带影响到各产业。台南新市的街道是真出名，甚至外销到日本。不过因为疫情的关系，日本的餐饮业到大也未复苏，所以今年种植的面积也有下降。今年的种植面积可能会有一点点稍微的下降，主要还是来自于疫情的影响。另外，因为气候的关系，雷阵雨也影响到种植，所以今年夜景的时间也较晚。因为天候的关系，这阵子的话，我们台湾的气候在下午的时候通常会有大雷雨，所以我们在下种的部分也比往年会来得晚一点点。新市摩道节已经举办超过10档啊，农会表示今年伫10月举办，而且这摆活动会体现出日本伊扎卡亚的特色，望民众做伙来参与。记者综合报道。南投埔里的尊山地区，伫遮有市场，嘛有种牧园，有真侪有特色的产业。社区为着要推广在地产业和历史文化，即马有规划1天的体验活动，要招观光客。来，这有一只胖吼，雄风。市场的农民当咧教民众分别芳的性别。南投埔里尊山地区的产业真丰富。唔那市芳，佮带众人体验家务子，参观土角厝，佮有土角芳的制作过程。用过这搭是用原住民的地名叫做乌牛兰，后来改做是爱兰盆地。在地老辈因为在地形好亲像一只船，甲这个地区叫做尊山。这摆社区办体验活动，互民众对尊山更加了解。特别就是讲嘛有带动一寡庄中的这个时代里面来了解咱地方这个文化是安怎来，一寡咱的这个界，会当来带动着咱的农产品甲咱的特产。也有蓝色，也有黑色，也有红色，很多颜色啦。搭配5色。你家己设计安尼吼？嘿咯。安尼有水无？有啊，有啦吼。除了导览在地产业，体验活动佮互民众来为规例画色水，民众画甲真用心。店长也讲，这个活动真有意义。这个川山有脑子伫爱兰台地内底吼，包括伊的土角厝啦吼，伊的土角芳啦吼，做上好的这个导览吼。你像伊的川山有脑子吼，开放报名了后吼，秒杀吼，尤其是有外口真侪咱的这个社区吼，要来遮吼取经吼。活动一推出，连四边的社区也来抢报名。主办单位望讲，透过一日的体验活动，互更较侪人了解尊山的历史文化、在地特色、有农产品，也刺激观光。记者综合报道。
传统喜庆庙会拢会请八音乐队伫现场演奏，也毋过即马拢互现代音乐取代去啊。八音是强要失传，即马就有乐团决定要甲八音的乐曲整理做谱，嘛要招细汉学生、细汉囡仔来传承来演奏。现场演奏的八音古乐，神圣庄严，佫有气势。由亚太乌琴乐团甲台南市佐镇国中佐镇国小的囡仔，做伙伫咧佐镇的北极殿来演奏。像我若要倒有必须大家拢看会到。但是这种无形文化资产在人的身上，耆老一旦消逝了哈，就随着这个人就不见了。八音用大足大啊，但是了即嘛，你个松树拢用迄个洗扫米去啊，八音煞去去掉，所以讲我们有这个无形的文化哦。应该要把保存下来了。北极殿的总干事表示，因为无论是喜庆、庙会，也是办丧事，拢会请八音乐队来演奏。不过即马拢渐渐互流行乐队，也是录音档取代啊。这八音的文化是强要失传。亚太乌琴乐团得甲艺术基金会合作，要来整理八音的乐谱。有左镇国小跟左镇国中这样子的一个古乐器的演奏呢的支持，我们除了支持师资以外，然后也支持这项八音彩谱的工作。若是将八音的乐器整理做谱，嘛就指定各中各式的学生囡仔做伙来演奏，要将这无形的文化资产传承落去。记者综合报道。另外，嘛有人讲家己是家长窟，为着要保存家长文化，全台湾12个家长团体伫即个拜六礼拜是伫家己办活动，嘛开放民众体验家长的开面，是啥真侪民众去参加。开面的师傅专心替民众为家长的面谱，伫家己市举办的家长文化活动，介绍各种家长文物，嘛有艺术讲座。啥上侪人参加是体验开面，民众开面了后，阁会当来扮家长。幼稚园呢，今年的学期的主题刚好是了解台湾，所以就想说带领来了解台湾的文化。没有画过会不知道，这种艺术已经快消失了。感觉不同，很特殊。怎么说很特殊？就整个跟我本来自己的那种表情不一样啊。以前来说，人拢会感觉说家将文化是伫咧玩家相拍，但是因为借由这次机会，爸爸要带动这次的家将，要大家知影讲，其实家将文化没有像大家所想的那么糟糕这个样子。家己地区的家长文化为台南传入来了后，开枝散叶，甚至阁有家长窟的名声。但是社会长久以来对家长的成见，致使这项传统文化用尾消失。为着要互民众会当入摆家长文化，全台11团家长团体，15、16两天，甲家己市政府举办全国家长文化节。要互大家知影，就是讲，它有脸谱的艺术，它有它头盔服装的艺术，所有种种，咱就是要互大家去体验讲，这个文化，这个家将文化，它的传承是跟以前不一样的。我觉得可以让更多的人更了解家将文化这一块。市政府表示，有50栋历史的古土城山海亭10家长本馆，毋但登录做家己市无形文化保存团体，今年阁摕到第26届全球中华文化艺术新团奖，希望透过这摆活动，改变民众对家长文化的成见，继续传承在地家长窟的历史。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台中市是举办特殊儿童运动会，有75个新兴障碍选手参加比赛，嘛，互因有一个会当增加自信的舞台。小朋友真大力将棒球弹出去，另外一边是有囡仔踏出脚步挑战障碍赛。这个比赛唔免算时间，唔免测距离，更加无任何战斗的气味。这是台中民间社福团体举办的特殊儿童运动会。这是很好玩，射箭。为什么？因为射箭对我有兴趣。75位参赛的特殊儿童，有慢蹲、羊形、甲脑性麻痹等等无同的身心障碍。平常时伫咧厝内甲校园受到保护甲限制，伫咧确保安全的前提之下，透过参与大型的运动会，会使鼓励囡仔突破自我，而且提供社交的环境，互因的身心都会使得到释放。小朋友有些的肢体的障碍，那他在肌耐力的部分的话，他是没有办法跟平常的小朋友一样，是有非常健全的活动。那透过这个活动的话，他们可以有增加他们的自信，然后他们也很愿意去尝试。是行动比较不方便的，所以在训练，所以
有时候他很容易就跌倒，社交上不太愿意跟人家互动了，这个时候就有机会有互动了。大人囡仔的手牵做伙，突破每一道关卡。潮州儿童运动会已经是第6年举办，就算讲早起天气无好，但是游玩会当感受到热情的瞬间。每一位小选手拢是家长心中的第一名。记者台中报道。咱台湾进入高龄化的社会，预防时代失灵，也是爱减慢老化是重要的议题。阳明交通大学参台积电也有病院同齐合作，即马伫学校设社区型的健身俱乐部，利用现代化的科技运动器材，提供到大人安全的运动环境。在专业人员的解说之下，时代利用科技化的设备，除了一边运动，嘛使了解目前的体能状况，而且佮透过 AI 技术，将大家长辈运动时体能状况的数据提供予教练做评估。教练老师都有教我们，对我们的帮助应该是比自己去散步走路更好。透过这个活动，我们身体健康以后，我们这些运华组退休人员能够走出去当志光，再回馈给社会，这是我认为这样是一个最好的一个善的循环。透过这个仪器的检测设备，它可以同时知道说你运动的强度、时间，然后个进步的程度，所以未来可以达到比较精准的这种预防的效果。阳明交通大学希望在学校打造舒适的运动环境，提供予社区时代免费使用，来回馈社会陪伴时代。我们也希望透过这样一个活动，让学校的师生能够去了解整个我们叫做永续发展计划这样一个内涵，以及跟社区中间的这个连结。未来这个俱乐部除了提供长辈健康服务，更加希望成做社区时代的好 partner， 透过资源整合，建立时代人健康快乐的生活环境。记者刘君和新竹报道。日本和美国的药厂即嘛针对研发出失智症新的药啊，新的药啊对初期的患者真有效，会当减慢恶化速度。明年1月份，总共有通过美国 FDA 核准，就会当上市。这嘛是18年来第二款治疗失智症的新药啊上市。日本的为参加美国的百间药厂所研发出的失智症新药化 Lecanemab， 伫咧第3期试验有好消息。伫累积1800位测试者的结果显示，这种抗体药化会让甲脑内面的贝塔类淀粉蛋白质的电子物提掉，延缓初期阿兹海默症的镜头。伫咧图顶头感觉色代表无使用药物治疗的病人，蓝色代表使用即马失智症药的效果。曲线是显示有淡薄减缓的功效，红色是代表新药啊 Lecanemab 的结果。对照感觉色，新药啊明显延缓认知功能出现退化的时间。3期试验治疗18个月了的数据显示，受测者认知退化程度减少27%，或者讲27%虽然无多，验过以前无任何失智症的药啊有这种效果。过去医界拢认为治疗失智症这样性强化脑部认知功能的药啊就有够。验过无法度阻止疾病恶化，新药啊使用贝塔类淀粉蛋白质的抗体制作，伫咧认知退化初期使用，会让更加紧接触到神经元周边的贝塔类淀粉蛋白质，预防伊坐底延缓认知功能退化，会让维持老大人的生活品质。This new category of drug, lecanemab and perhaps others, does seem to actually slow the progression. So it's an enormously different concept and enormously more beneficial. Lecanemab 唔是第一种贝塔类淀粉蛋白质抗体药化，百健伫咧2016年就发表名叫做 Lecanemab 的贝塔类淀粉蛋白质抗体药化以及试验的成果，并且伫2021年通过美国食品药物管理局 FDA 许可。因不因为后2期的试验争议真多。效果受到真侪质疑，甚至有真侪医生拒绝使用。布朗大学的教授夏洛威讲，若先莫看迄款争议，Lecanemab 甲 Lecanemab 已经和失智症有新的治疗方法。公司新闻张淑芬编译。
世界正信息来看，欠缺资源安怎变巧？东非的国家肯亚有几十个野生动物保护区和国家公园，这嘛是因当地重要的观光景点。不过因为当地保育人员卡手无够，当地国家博物馆即嘛拜托专家开发一款手机的 APP。配合智慧型手机摄影的功能，互保育人员和游客来遮翕相了后，这相片唔拿留做纪念，嘛会当做公民科学家甲相片传起嚟记录野生动物的状况。非洲特有的甲马，规队穿过草埔山区甲河流，场面真壮观。伫无共款的地点、无共款的季节，为乌干达、坦桑尼亚到肯亚，一片草埔甲树丛，因看到各种群聚野生动物。除了常常看到的像麒麟鹿，也佫有较罕见的白鳃牛等等。敢若伫肯亚境内，有39个野生动植物保护区甲国家公园。就算用无人机为空中监视，也无法度照顾到散布各地野生动物。所以负责统合全国各个博物馆的肯亚国家博物馆管理局委托专家开发，因通用各品牌手机应用程式，叫做肯亚脊椎类动物地图。This app now helps us to really map where these animals are, and if they're in trouble, we can get the authorities to come and help us. And it gives me a great opportunity to show the tourists exactly where they are. And when you're on foot, it's actually sometimes more difficult to find some of the animals because they spread out far and wide. 除了用马上了解各种野生动物的分布，这应用程式更较重要的功能是由使用者透过目测观察这野生动物是不是健康，或者是有新的动物出世。This information can also be used in future if we want to predict where animals will be in the future, because we will look at the type of habitat where they are at the moment, and maybe we'll ask ourselves 50 years to come from now, what will have happened to their habitat and their numbers. 保育人员指出，这资料后摆会成做有测生态重要依据，同时也有教育的功能，让外来游客斗阵参加保育的工作。公视新闻，时间真朋友。再镜头来瑞典，瑞典首都的斯德哥尔摩因为水路交通较发达，所以民众出门毋是坐车，是坐船。也毋过船只碳排放嘛真惊人。有民间的业者即马就开发一款电动船，袂排放二氧化碳。船咧驶的时嘛无声，航讲是水面上的特斯拉。将船吊起来，放伫咧军人平台，准备要落去水的测试。瑞典油汀制造公司 Xshore 研发出一种电动船，若声音小，也袂排温室气体，正环保。So if you compare it to a traditional motorboat, we don't emit anything while we're out. A traditional motorboat emits around 4 times as much CO2 as a traditional car. 瑞典的首都斯德哥尔摩是14个岛结合而成的城市，水路交通正发达，真侪民众出门拢是坐船。因讲船的排碳量也正惊人，占瑞典年度总排碳量的25%。为了要拼碳中和目标，民间企业开始研发电动船市场。Xshore 研发的这种电动船，因为零排碳量，互人叫做水上特斯拉。We have set a very ambitious target to be carbon net zero, to be able to release our first carbon net zero boat by 2030. So in essence, that means that every part of the production chain has to be produced with fossil-free energy. 虽然企业的执行长凯斯讲，公司只敢想要做因家己的代志，无想要甲特斯拉比。因过因拍算生产介绍无贵的高性能电动船的目标，甲特斯拉正共款。因的电动船有一个63千瓦时的电池组，会当提供125千瓦的动力，上悬速度会当到30节，巡航速度是20节左右。若是用观光形式的8节的速度行，电池若充饱会当驶差不多50海里。因的电动船成本只要其他同类电动船的1/3，成本降低，会当让瑞典超过350万台只汽货船赶紧堕胎换新，减少噪音，降低对湖甲海洋的污染。And as you can hear, there's a little bit of noise from the water or sound from the water, but there's no engine noise at all. And I think that's really something different, and it makes the experience completely different from being on a motorboat where you can have noise up to sort of 60-90 decibel.
Share 公司执行长凯斯认为，瑞典以环保新创企业加气候相关技术的公司世界有名。一寡自环保电池到钢铁永续科技的技术，形成完整的供应链，和研发生产环保电动船的速度加紧。第一批100台订单会伫咧2023年第2季交付客户，会当帮助改善瑞典国内马年度的碳排量。公司新闻陈思彤编辑。天气报道再来关心风台外围的水汽，加上今仔日东北季风继续增强，伫北部、东半部同款熬到大雨。气象局早起有针对湘北、基隆发布大水雨特报，宜兰、屏东甲台东是发布大雨特报。嘛要提醒乡亲，较莫挖进山区也是海墘啊。若这大雨会是爱落到拜四，东北季风减弱了后，雨水再较减少，温度嘛会回升。当再来关心今仔日各地头的温度。北部的温度上低是21度，上悬25度。中部的温度上低22度，上悬29度。南部的温度上低24度，上悬有32度。东部的温度上低22度，上悬28度。外岛是19度至26度。感谢乡亲收看今仔日的公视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柯兴竹，祝您平安顺心，明仔载早起9点，咱再会。